大宋本来就乱，再经马安石变法一折腾，简直乱成一锅粥。这时候要是能出现个内裤外穿的超人啊，说不定大宋还有救。但偏偏出了个奇葩皇帝，愣是把国家给带跑偏了。这位奇葩皇帝就是资深文艺青年宋徽宗。我还是从前那个文艺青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在文艺方面，宋徽宗有两大绝活，一个是书法，一个是画画。在书法方面，宋徽宗还自创了一种笔记瘦金的字体，就是非常出名的瘦金体。孩子，该练字了，你瞧你这字啊，写得跟蚯蚓找妈妈似的。宋徽宗手下有六个极品马仔，人送绰号六贼。这六个家伙整天跟掉到钱眼里似的，就知道捞钱。要钱就能为所欲为。谁都没有料到，由六贼引发的宋江起义、方腊起义以及金国入侵，活生生地搞垮了北宋。小人不可怕，就怕小人能耐大。今天呢，咱们重点讲一下金国入侵。金国入侵完全是因为六贼中的蔡京、童贯等人带着宋徽宗一起作死而引起的。这事儿跟被大辽夺去的燕云十六州有关。北宋历代皇帝一直希望收复燕云十六州，宋徽宗这帮人见大辽从猛虎逐渐沦为弱鸡，便想趁机夺回燕云十六州，于是跟由女真人建立的金国联合灭辽。联金灭辽啊，是一步臭棋。因为从地理位置上看啊，大辽呢是夹在大宋和金国之间，俨然成了大宋的保护伞。只要大辽不亡，他就能一直替大宋挡子弹。但如果大辽亡了，金人便会越过大辽收拾大宋。如今大宋主动要求打掉自己的保护伞，实际上是在向自己往火坑里推。你们长脑袋只是为了凑身高吗？很快宋金两国同时进攻大辽，金军打得辽军毫无招架之力，而宋军却被辽军打得痛不欲生。嘿嘿，你让我见识了什么才是真正的猪队友。队友靠不住，金人就靠自己，并且一举灭掉了大辽。大宋虽然不给力，但按约定金人理应把燕云十六州还给大宋，可金人却扔给大宋几座空城。你打发叫花子呢？不，我打发要饭的呢。更让宋徽宗一伙没有想到的是，大辽一亡，金人立刻将枪口对准大宋。我和我的小伙伴都惊呆了。金军跟宋军打起来跟切西瓜似的，砍得宋军哭爹喊娘。宋徽宗见打不过金军，连忙将皇位传给儿子宋钦宗，让宋钦宗替他顶雷。皇位传得好，不如传得巧。你可真是我的好爸爸。宋钦宗见打不过金军，只好亲自跑到金营议和，结果不但没搞定客户，还被绑了票。金人又让宋钦宗派人回家通知家长前来议和，宋徽宗一到金营也被绑了票。议和不如绑票，绑票才是王道。随后金人拿宋徽宗、宋钦宗敲诈大宋，直到把大宋都城开封里的钱财榨干榨尽，才压着宋徽宗、宋钦宗、北宋皇室以及文武百官等上万人返回金人的老巢。这事儿被称为靖康之变。心太崩了。临走前，金人还扶持了一位傀儡皇帝，并建立大楚政权，北宋从此灭亡。金人原以为已经将北宋皇室一网打尽，没想到却漏了一只小虾米。这个小虾米呢，就是宋徽宗的儿子，宋钦宗的弟弟，康王赵构。赵构能帮大宋续命吗？咱们下集再讲。历史知识点：靖康之变时，被掳到金国的宋人都过着非人的生活。宋徽宗做了8年的俘虏，最终病死在金国。宋钦宗呢，做了29年的俘虏，直到去世都没有能再回到中原。
至于后宫的妃子、公主以及达官显贵的千金小姐更惨，全部沦为任人欺凌的奴隶。